您好，哎，哎，来，您往里开，往右转，哎。前面这2个都行，对，全是每一个都有一个小凉亭，多好啊！喝个茶干啥的？您出去一趟。哎，我到超市去买点东西。好。好，可以。对，这2个都行，您随时能换。下来歇一会儿吧。开多长时间？今天？那没开多长时间。啊。在哪？昆明来的。哦，在昆明过来的。啊，那近。没事，前天就看你发这个车的段子，我说，我什么时候到昆明，我说过去待几天。我玩2天。就即使开的时间长也没事，这车，全程自驾，不用动，哈哈。我不吸烟，您吸？哎，不吸烟。开1个多月，跟刚西藏回来。哦。没去新疆那边，都跑青藏去了。新疆去年在新疆待了不到2个月，1个多月。哦，今年就没去。去西藏。西藏。这里买菜得去哪里买呀？买菜多多买菜也行，他送过来，或者您看刚那大姐就去超市了，我给您发。然后这个水就在这儿，打开就用，电那小电表箱。对，或者您直接用车里自己的电都行。这小插线一插上，那小灯儿就亮了。对。然后卫生间在这儿是鱼塘嘛，在鱼塘对面那。好的。对，就跟这地方走过就行。哎，您是睡车里还是搭帐篷？我睡车里。啊，睡车里。我发过去了。这是您打的吗？不是。哦，那我接个电话啊。哎，您好。哎。啊，有位置。您什么时间过来？这有土鸡卖的没？啊？有没有卖土鸡的这里？土鸡那超市那儿也有。超市本来咱们这个也卖，但是现在只剩3只了，卖完了，留着给孩子下蛋吃了。你这你这能养的？对，我养了80只来。我看你发的有的客人说以前还搁这种花种草的啊，那旁边那大哥就种啊，这也是全是他们种的，也快开花了哦，边上全是他们弄的，这附近有个超市卖菜是吧？超市、农贸市场，哇，附近生活太方便了，因为这边是大学城嘛。对，你说过这。对，干啥都方便。您像他们在这儿收拾小院子，买个5金工具呀，买个那些小串灯，这些小网子，出门就买，啥都有。没看哪呢？查出哪呢？啥东西？您说超市啊？我给您发。这边牛肉好。牛肉好，50一公斤，和25一斤，高原黄牛。这姐大姐都说，哎呀，到这边牛肉使劲吃，便宜。买点包饺子。哎呀妈呀，那天那牦牛肉包饺子，你吃几个呀？那天人太多了，都给大伙吃了。哎呀，那天是。我们真是包一顿饺子啊，我跟着吃，因为他家我们住那个地儿吧，他家也是就是，在大理那个大理村的他也是像有这么院似的，然后他那个家里边没像人家盖的那像小农家院似的，是吧？农家院似的一台车10块钱，不限制。然后我们跟他们说嘛，我们是就2台车，过去了以后，然后你就说，你就30吧，我们走的时候还不愿意让俺们走呢。这饺子太好吃了，是吧？对，我们吃饭啥的，老板也好喝，人也挺好的。对，搁那边是待了。到超市买点那个喷蚊子那个药，都有。对啊，那就行。对，因为它这边有鱼塘，有果树。这个蚊香我都有那就没问题了。对。我这出了这么长时间，必须得带东西。您这桌子大。
那合着刚从大理过来没多长时间。昆明待了2天。大理待了几天？4天。待了4天。待了4天。上丽江待了。丽江待1天。1天。我咱们待1天，香格里拉待1天。哦。香格里拉2天。我香格里拉跟丽江海拔都稍微高点。那我们4、5千来的都待过了都。我不是我没从西藏过来的吗？啊。然后搁那个香格里拉出来的，完了。5000多年没事。问题不大，但是晚上睡觉不舒服。那肯定不舒服。3天多行，就4500、4600、4800。也住过啊，就感觉不行，就很闹心。这个腿啊不舒服了。这个手哈，对。不知道往哪儿放。这海拔人上下不能超过3000。对，您像我之前在林芝那儿有一大哥，他就本地人，说他去到那个墨脱，他说要是你们去墨脱比较好玩，他说我们不行，到那儿我们醉氧了，他下去他也不行，长期在那儿生活的人。他在林芝到墨脱也不行啊，咱在林芝也住2天。我那一整套做菜都丢林芝了。啊。然后墨脱我们是住了4天，我们被困了。被困在那儿，正好泥石流吧。泥石流。那地方说不准。我们对第一次进都没进去，在那隧道里等了3小时，末了溜达着往前走，问得啥时候，人说啥时候，至少1周吧得。那我们就回来了。人家说给我们困1周呢，那3、4天就抢修出来了。4天给人先放出来。给人先放出来了。也害怕呀，你说，就在一个山坳里边啊，你说万一吓人，这个后怕。对。进去就不怕了，那里头跟世外桃源一样，多舒服。那里边是真。不过这个雨季的时候开国道还是危险。是吧？尤其是四川的山，你看这边山还好点，四川山感觉就是沙子和鹅卵石一块，眼瞅着往下掉，随时随地掉，是吧？开车前面就轱辘个石头啊，那太危险了。我看今天是周4，周6、周日都有集。周6这集就离咱们这3公里，周日这远点7公里。这待的多舒服。我们俩跟那叫昆明的会展中心啊，对，会展中心。我知道那地方，那个离滇池挺近的是吧？对，然后本来我俩去到滇池了，也不好停车，算了，我直接过来。滇池春节的时候好，春节时候全是海鸥。现在就是看水了。现在没啥了。我俩在西藏，那个湖啊、那错呀，看的太多了，已经没啥意思了，是吧？我以前在昆明做过生意，在这待过几年。那基本上了解这边的气候了，就是吧？了解，在昆明螺丝湾做过几年生意。行，那您先休息。好，有啥需要回您跟我说。好的。附近想买个东西、赶个集啥特别多，一周4、5个集。挺好。得嘞，您先休息啊。得嘞。